能成为全球大视野的一份子。订阅、按赞、加会员，全球大视野直播线上见。中美的经贸啊，牵动了全世界，但是呢，美国现在还是对中国大陆很有敌意。比如说呢，要拉东盟啦，跟亚太国家参与所谓印太经济的框架。但您觉得呢？拜登围堵大陆的大棋会成功吗？来聊天室写下您的看法，记得多留言以及按赞。我们先来看到呢，美国东盟的领导人峰会不是发表了联合愿景声明吗？把美国东盟的关系提升为所谓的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对此，大陆外交部呢发言人赵立坚说，乐见啊。包括美国在内的域外国家，为了这个地区和平啊、发展啊，有一些建设性的作用，但是不接受呢任何损害本地区的和平稳定啊、破坏了本地区的团结合作的行径。希望你美国要摒弃冷战的思维，停止在亚洲这个地方挑动呢阵营的对立、错误做法，用实际的行动啊来支持呢，比如说东盟的中心地位，以健康的心态还有建设性的做法，为亚太地区的合作来多做一些实事。您支持赵立坚的论点吗？我们也来一起聊聊。其实东盟老大说话了，也就是呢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啊，他在呢美国东盟特别峰会结束之后，他随行接受了新加坡媒体的访问。他形容说呢，美国要推的印太经济框架是一个新的开始，虽然美国还没有具体的贸易或投资计划，但是他说这个框架能够提供机会，让美国和本地区的国家恢复全面的经济合作，他话中有话。那他也坦诚说呢，从投资跟贸易的角度来看，印太经济框架的内容比较少，但是从其他方面呢，他的确还是有价值。李显龙说，美国自己也知道他在亚太地区的参与不能只限于安全或者是防务的领域。你注意哦，他用的是亚太，不像美国用的围堵大陆的印太。那他也说呢，美国自己知道在这个地方不能只有安全或防务，还要有经济啊。你不能只是搞所谓的价值同盟嘛，我们都是民主的，我们都是价值同盟的，但是人家顾荷包啊。他提到说，你就是少了这个经济的这一块，还说美国如果呢能够重新加入 TPP 最理想啦，但是呢美国政治不允许他这么做。那印太经济框架是一个全新的开始，虽然美国还没有准备参加贸易或投资的具体合作，但他希望以后呢有了这个印太经济框架可以继续延续下去，有机会恢复全面深入的经济合作。李显龙一直都提到经济，话中有话，其实也透露出呢美国拉东盟加入所谓印太经济框架，但是这个框架被说穿了，就是包围大陆，缺乏经济诱因啊。前立委郭正亮就分析，你拜登啊来亚洲根本不是来谈经济的嘛，而是你要来谈军事跟所谓的安全议题，难怪很多东盟国家根本不感兴趣。都是对未来的期待，可是现在都没有内容这样。现在看到的都是有关安全的议题啊，对不对？嗯，这个很清楚嘛。事实上，他连去日本还有韩国也不是为了要谈经济啊。那这个日本、韩国想要成为五眼联盟的亚洲第六眼嘛，不是嘛？哈，那个还要争取韩国参加四方会谈，对不对？还要韩国装第二套萨德，对不对？还要北约嘞，所以坦白说，这个北约会议，这个都跟。都跟经济没有关，都跟经济没有关系。那当然，东南亚的国家，我觉得越南那个总理他去 CSIS 演讲，他就讲得很白。范明正啊，事实上，越南已经算是东协十国里面跟中国关系最不好的越南，他都这样公开讲。他说他要独立自主，那他希望能够多元化，那不要站队，连越南都公开这样讲。对，他这个已经不是只讲俄罗斯了，越南是很亲俄罗斯的，是啊，他连对中国的议题他也这样讲，对啊，那你就不要讲别的国家了啦，别的国家更是如此嘛，就是没有理由要叫逼人家站队嘛。因为我你刚刚已经提到了中国跟东协的贸易额嘛，相对于美国，而且今年就是前四个月的表现也非常的明显，对啊，就是 RCEP 都生效啦，是吗？所以才第一年，对啊，第一年，大家几个月而已哦，正要这个大展宏图的时候，然后你来这边泼冷水，说你们开始这个包围围堵中国啊，连韩国都是 RCEP 第一年呢，连韩国都是啊，所以我说你这个，然后你说这个新加坡说你应该要提出更多的具体的贸易跟投资计划呀，
那怎么才提出1.5亿呢？那1.5亿美元还包括6000万的海事协议，那个是要给美国防卫队的，对，也是围堵。所以我实在是不知道。我觉得坦白说啊，我觉得拜登的幕僚也有点对东南亚觉得恐怕也是不会成功了、啊。这一局了、哦、他也觉得不成功，所以才没有挹注那么多资源嘛。你想一想，美国国会对乌克兰提出多少钱？400亿啊，400亿美元呢、欸嗯，而且就在一个1.5亿，就在400亿美元的大背景。哦，这个乌克兰只是一个国家，对对对，这是10个国家、欸欸，经济体也差很多哎、欸。然后你拜登不是说要重回太平洋嘛？要继续那个奥巴马对不对？嗯，要 people to 这个要回到太平洋啊。那你的亚洲的布局，你 RCEP 也没参加，嗯 ，CPTPP 你也不要，你都没有多边的贸易架构。那你现在印太经济架构，现在据我听到的啦，他也不是对东协的10个国家都有兴趣了，嗯，因为他觉得有一些国家使不上力了，他现在可能会挑几个国家，因为他可能都要用双边的方式来谈，因为没有关税嘛，没有所谓的美国开放市场嘛，嗯，他可能有兴趣的是印尼、越南。还有新加坡，那新加坡因为要因应一下马来人嘛，所以就把马来西亚也拉进来。OK， 可能只有这4个国家，为什么呢？因为菲律宾刚选完嘛，那小马可是一副就是要继承杜特地的路线啊。那泰国中老铁路下一个目标就要接到曼谷，所以你这个时候怎么跟他谈一带一路啊？对不对？那其他国家他有敏感性，比如说缅甸。那是军政府的承认问题啊，那这样子，其他的越南的国家，其他的东南亚的国家，就没几个了，美国就看不上眼的啦。比如说柬埔寨、老挝，他怎么会看得上眼？嗯，好，是不是看得不过瘾，对不对？周日国际直球对决，欢迎大家来补课。其实说到了东盟不想选边站呢，出访来看到爱沙尼亚的新加坡国防部长黄永宏，他在一场呢。看待中国视角的会议上说，中美较量是所有人这一生最重要的事件，全球呢已经来到了关键危险的转折点。黄友宏指出来说，全球的体系如果根据呢美国跟大陆还有俄罗斯你进行针对的话，那进行区隔的话，那就会招致灾难性的后果。但这个说法好像在说给美国听的，美国天天叫人家好像要站队啊等等的。那他也说呢，大家已经呢非常紧密的在一起，紧密相连了。如果必须要做出站边的选择的话，会使得各国更加的贫困，会危害到全球的安全。黄永宏就说了，过去70年大陆呢从全球化当中有获益，大陆呢现在不仅是想要保留，而且有意要加强全球的商贸等公共的领域。他也说呢，大陆作为亚洲最大的经济还有军事的强国嘛，也会呢担当起领导的角色。他也注意到呢，中国大陆在乌克兰局势上重申对主权啦、领土完整的根本的支持，各国不应该用所谓的什么自由民主跟专制体制的眼光嘛来看到中国大陆跟西方国家的关系，否则他说就会引起更多的竞争，也会加剧孤立的形势。他还说呢，世界啊想从现在的一些还有崛起当中的大国要获益的话，就需要像中美那不能呢像对待呢就需要中美，想要获益就需要中美，你不能好像是对待像俄罗斯或苏联那样子来对待中国大陆。新加坡的喊话，美国似乎就把它当成耳边风了。尤其是拜登要来亚洲组抗中联盟，20号呢启程要到亚洲嘛，访问南韩还有日本，这是他上任以来首度呢造访亚洲。在南韩的时候呢，他要聚焦什么？聚焦北韩，这是韩国最关心的。还有呢，反中联盟，这是你最要的吧？反中联盟以及产业结盟这些议题，拜登呢访韩的期间会会见什么呢？三星、现代、SK 跟 LG 等等的4大财阀的领导人，敦促呢扩大对美的投资。韩联社有援引总统室的相关人士的说法说，韩美的两国领导人会讨论呢，像是对朝鲜的挑战啊、挑衅啊、战略等等，还有相关的方案。另外呢，经济安全为中心的协调供应链，还有新兴技术方面的合作等等的。而两国呢，还会就呢如何就国际事务呢做出贡献来进行协调。而这次呢会
议的重点就是两国总统希望建立互信，而且呢为推动韩美同盟重回到正常轨道营造环境。该人士说呢，像是尹锡悦希望也能够借此能够把韩美同盟提高到更高的水平，同时为了发展呢全面的战略同盟共享的愿景，要重建呢联合协防的力量。首尔经济报道就说了，尹锡悦啊，其实呢从参选总统后就一直强调要在所谓的呢自由民主的基础上恢复强大跟韩美的同盟，希望能够透过这一次的尹拜会能够呢韩国全面的参与印太经济框架，而且可能争取到美国承诺，比如说对韩国提供呢核保护伞，还有永久性的韩美货币互换的协议。另外呢，首尔经济还放眼说，只有这样子韩国才能应对大陆的影响力还有朝鲜的威胁。那朝鲜外务省呢也有发文说美国就是导致呢朝鲜半岛局势恶化的罪魁祸首。七国集团日前也发表了涉朝的声明，侵犯了韩国朝鲜的合法自卫权。那文章也说，美国针对呢朝鲜开展联合军演啊，还有战略武器的试验，在半岛周边部署核战略武器等等的举动，严重威胁着朝鲜的国家安全。尹锡悦走马上任，第一件外交大事就是迎接拜登来访。Noted the president is traveling to the Republic of Korea and Japan next week, where he will continue strengthening these alliances and make clear our commitment to the security of the Republic of Korea. 拜登将和尹锡悦以及南韩商界领袖碰面，朝鲜半岛局势将会是最主要会谈议题。拜登也将敦促三星、现代等四大财阀领导人扩大对美投资。另外，美韩两国也将针对如何在国际事务方面做出贡献。进行协调，预计将拉拢南韩加入印太经济架构。而拜登预计将在访日期间召开四方安全对话，传闻到时候将宣布印太经济架构正式成立。除了巩固四方会议，拜登13号召开美国东协特别峰会，将势力进一步延伸到东南亚，以1.5亿美元投资拉拢东协各国支持印太经济架构。不过，不少与会国明确表态，他们拒绝在美中之间选边站。In many different ways, throughIndo-Pacific strategy, and in doing so, to foster the peace, stability, and security of the region.参加完美国东协特别峰会，李显龙回国重申对印太经济架构的支持。不过，他也表示，从投资和贸易角度来看，印太经济架构内容较少。而新国防长黄永宏则指出，如果在美中之间站边，只会危害全球安全，并明确表示反对世界孤立大陆。We're launching a new era in U.S.-ASEAN relations.拜登不断出招，拉拢亚中各国偏向美国势力来对抗大陆在印太地区升值的紧密关系，但各国多半坚持以国家利益为考量，传达不愿意选边站的讯号。记者刘佳瑜报道。好像俄乌战争越来越多的国家考虑的是自己的利益，而不是都跟在美国的后面吗？比如说啊，这个印度国防部长辛格他就说呢，印度呢在乌克兰危机上中立的立场得到了各国的支持，就连呢对俄罗斯的实施制裁的美国也没有对印度的做法表示不满。但是他这段话是不是也凸显了美国是双重标准吗？因为他对中国大陆啦，还有对印度施压的力道就说完全不一样。美国是不断的警告啊，像大陆不能军援啊，经济援助俄罗斯啦，但是对印度啦，你看哈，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嘛。另外呢，印度防长也说，事实表明印度的国际地位已经提高了，我们如今呢在强国当中屹立不倒。那当呢印美2+2对话进行的时候呢，我们认为印度对俄乌冲突的态度问题将会被讨论，但是美国也不会反对我们的立场。啊，为什么不会反对呢？因为美国还想拉印度来围堵大陆嘛，当然不会太大力道来反对印度。尤其是拜登还要来日本参加美日印澳安全对话嘛。那说到了美国双标，比如说呢，或美国的操作，七大集团 G7 又提醒大陆，你不要帮助俄罗斯规避西方的制裁。对此，大陆外交部发言人也有说法，一起听看看。七国集团外长会这份所谓公报长篇大论。无视中方严正立场和客观事实，粗暴干涉中国内政，恶意污蔑抹黑中国，并再次借俄乌冲突等等对中方施压，言辞荒谬，不值一驳。我们敦促七国集团尊重中国主权，停止以任何形式
污蔑抹黑中国和干涉中国内政，不要以家法班规霸凌他国。说到大陆，我们补充岔题一下，上海官方有宣布呢，16号起分阶段恢复的复市，已经呢在家将近呢两个月的上海市民呢终于可以出门购物了。上海的疫情逐渐趋缓，上海市的副市长也在记者会上说，最快6月1号就能全面的恢复正常的生活，恭喜上海，一起加油。另外来看到拜登啊，地缘政治踢铁板的，还有呢，阿联酋的前总统就是呢，哈利法13号不幸的离世了，享年73岁。次日呢，阿联酋的联邦最高委员会选举呢，穆罕默德为该国的新一任的总统。穆罕默德呢，其实亲中啊，他也是呢，一带一路的拥护者，对美国则是呢，态度冷淡，还曾经呢，拒接拜登的电话。由于来看到呢，哈利法长期啊，都是呢，有身体不是很好的一个状态。所以穆罕默德呢，其实早在2014年就已经接掌了兄长的手中大部分的事务，是呢阿联酋的实际的掌权人。半岛电视台就说呢，穆罕默德啊，其实呢在本国的经济还有利益为基础，在外交领域呢非常懂得呢审时度势，不轻易的站队。另外呢，穆罕默德对大陆呢很感兴趣啊，从1990年起呢，曾经访问过6次的中国大陆，今年还出席了北京的冬奥会。好，来看到呢，其实哦，这个瑞典是不是有可能跟芬兰要加入北约呢？一起来看看。北约外长非正式会议在柏林召开，并以联合声明力挺乌克兰直到胜利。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对于瑞典和芬兰提出申请加入北约，表示尽管土耳其有疑虑，两国还是能获得30个会员国一致同意，成功加入北约。I heard almost across the board.Very strong support for Finland and NATO joining the alliance if that's what they choose to do. And I'm very confident that we will reach consensus on that.芬兰决定放弃数十年来的中立，加入北约，并交由国会展开辩论。Tasavallan presidentin ja hallituksen ulkopoliittinen valiokunta ovat yhdessä linjanneet, että Suomi eduskuntaa kuultuaan.芬兰总统尼尼斯托日前表示，针对芬兰加入北约问题，已和俄罗斯总统普丁进行通话，也指出两人对话直接。他对于普丁的冷静接受感到讶异，但普丁强调，芬兰终结军事中立立场是个错误抉择。另一方面，瑞典也决定同步跟进芬兰，并谴责普丁对乌克兰的非法入侵。Sweden will be a security provider.And the Social Democratic Party will support an application for NATO membership together with Finland. 为了因应随时可能发生的战争，芬兰首都赫尔辛基其实打造了地底地道，最多可容纳90万人，甚至还有运动场、餐厅、游泳池等设备。To be used in case of war, and there's one country threatening that war, potentially the big threat, Russia.两国交界长达1300多公里，芬兰面对俄国势力的恐惧，在乌俄战火下，民意舆论直接反应变得更加明显。记者蔡星辰报道。在这边呢，告诉了大家，温水神维生性电解次氯酸水跟病毒细菌作用还原成水，温和不刺激，比酒精跟漂白水都更加的环保。要跟病毒共存，必须要长期抗战。大家赶快来到快点购，输入雅婷的推荐代码 CTI999 就能够享有折扣优惠。